独妹巨人处于九连败低潮，迎战欧力士蒙牛的三连战最后一场，先发投手宫国良成背负止败压力，没想到开赛就遭狙击，首名打者俊泰大棒一挥，小外球直直往深远的右外野飞出去了，首局首打席全垒打，俊泰相隔九场再度先发，马上用棒子证明自己，还好巨人没被吓傻，下个半局迅速反击，开路先锋坂本勇人率先从对方的菜鸟先发投手山冈太辅手中敲出安打，再靠队友推进到二垒得点圈，接下来洋炮 Magi 追加中右外野方向飞球，右外野手没能接到，形成欧巴长打，带有一分打点，帮助球队扳平战局。只不过宫国良成三局上又出现乱流，一出局一三垒有人情况，安打了一用左半边安打护送队友跑回超前分，随后中岛宏之把握两出局一二垒有人，一棒扫穿三游方区，二垒上队友绕过三垒直拼本垒没有问题，欧力士这个半局靠着四支安打串联再添两分，宫国随后回稳，主投七局被敲出八支安打失掉三分，市场优质先发，只不过山冈太辅更胜一筹，展现过去社会人第一强投的压制力，直球变化球交互使用，强力压制对手打线，队友守备也很帮忙，八局下巨人好不容易两出局攻占二垒得点圈，坂本勇人敲出右外野方向飞球，眼看有机会落地形成安打，没想到却被右外野手武田健吾滑街美技硬生生没收，武田这个半局上场带手发挥功效，瓦解巨人攻势，也让山冈投满八局只被挤出四支零星安打，则是一分，还飙出九次三振，有望进账本季第二胜。九局下欧力士在推出黑木优太登板后援，演出三上三下漂亮关门成功，中场欧力士就以3-1笑纳七连胜，续保交流赛不败之身，也赏给巨人惨淡的10连败。未来体育新闻综合报道。